演唱经典歌曲《温柔》，每年五月都在香港开唱的五月天，今年重回香港迪士尼乐园，十一号晚间第五场开唱，还邀来重量级嘉宾。非常感谢五月天，关友、石头、阿信、怪兽、玛莎，谢谢在我最没力气的时候，带给我顽固，让我认识自己的人生，而且给我的人生加了一次满油。影帝梁家辉带着 MV 中的小太空人现身舞台，与五月天合唱《顽固》，让台下歌迷又惊又喜。梁家辉还讲了两句台语，谢谢五月天给他力量。五月天真的没有想到有这样子的荣幸，可以邀请到一位就是香港本地的国际巨星。不过香港演唱会来到倒数第二场，也让舞迷相当不舍。不过呢，五月天呢，过几天还会再回来香港，为什么？逼不得已啊，不是故意来打扰你们的，因为在5月24号，五月天的 3D 电影《人生无限公司》即将在大荧幕和大家见面喽！演唱会完要大家电影见，要让歌迷感受经典的五月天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